刚刚就讲，就是上课用的范例档案，上个礼拜我们用到这个，所以它是一个压缩档，那你把它下载解压缩。那上个礼拜已经上第一个范例了，就是01哈，OK，应该解出来的话，理论应该会有一大堆的这个档案哈。然后呢，其中的话呢，我们就是，你把它下载下来。但我已经刚刚有把它下载下来，那它压缩档嘛，你就直接。把这个压缩档按右键哦，我们这边好像解压缩全部了哈，然后你把它解压缩全部就可以了。OK 好，然后上个礼拜的话呢基本上我们已经讲到这个第一个单元了。那后面的话理论上我们会因为这个范例还蛮多的，我会挑一些比较有代表性的一些范例哦来做这个解说哦。所以上个礼拜那个范例可能要请同学再把它打开来。那最后其实我们是讲到那个录制剧集嘛，有没有按一下按钮，有没有？然后可以串接啊。其实说真的啊，你也没有写什么程式啊，只是学会了一个叫做录制剧集的动作。那这个录制剧集的话，主要就是说，如果你将来有一些重复性的事情要做，但是你又不会写程式的话，那其实是可以透过录制剧集把你那些动作记录下来。OK 啊，当然它其实。刚开始我不建议你录太多了，为什么？录太多有时候可能会你没办法驾驭啦。录太多，他会说档案，没有录很多，就说档案太大了，不能。有一些小细节，可能你录的方法，还有录的一些地方可能不是他可以。可以跑的。对，所以有些地方可能我也许先照我们目前的那个范例先来 run，因为太复杂的东西你录进去他说不能跑，那不能跑的原因很难说可能就是还要再看实际状况。OK，反正至少了上个礼拜最后我们是讲到，就是把它录制剧集完毕之后然后呢做了两个按钮出来。那这样两个按钮的话，按下它，它可以清掉这个范围，然后按下它又可以把我们刚之前做的，这个公式呢又能够输出。那程式不多了反正至少你是一个初体验吧，至少知道哦。原来 Excel 里面原来有这些东西，可以把我所做的动作，原来可以把它变成程式，然后呢又可以变成按钮，可以让它按下它的时候可以自动帮我去执行。那当然呢，你可以衍生很多了所以说你如果将来一整天的动一整天很多很多动作，其实也可以全部把它串在一起是没有问题的。只是说这里面当然会比想象中还来得复杂一些啦。那个。就是你们要学的嘛，OK 哈，所以呢，上个星期的部分哈，当我刚刚提到就第一个云端的那个位置有范例档，然后讲义的话呢，我通常会放在那个云端白板里面这每一个单元就每一个对应的一个程式码或者是一些公式，像上个礼拜的那个，我们有用到一个串接的公式，有没有？IP 加 LEN，公式在这边，OK 哈。那我是建议你回去可以的话自己就还是做过一遍。如果 OK，那没有问题。那如果不行，你可能自己再看一下到底哪边有问题。另外，我们用了 test 函数，然后我有特别强调test 函数其实很重要因为很多人如果工作上，不会 test 函数你会发现你看到的东西跟你要的东西，奇怪是不一，所以结果不同原因何在其实主要如果你遇到这种状况，用 test 就可以解决。大部分问题我觉得应该都够用了所以我们有取了一个那个年次的练习啦然后它年次因为，我们这边电脑很奇妙，有的有民国，有的没民，所以说后面我们是把它改成那个什么 year 啦，year 减掉那个1911，有没有？OK 那最后的话，我们上个礼拜。又把它做了一个枢纽分析表跟枢纽分析图了。那实际上，如果你要做一些简单的统计分析，Excel 一个很厉害的地方，就是很简单就可以把一个结果给统计出来。那前提就是你只要有那个栏位资料，比如说我要统计年次嘛，所以为什么需要多一个年次个栏位？因为如果没这个栏位你就没办法做枢纽分析表了。OK，所以很多人说，老师，枢纽分析表为什么？我喂给他资料，他就是跑不出来。很简单嘛，你要的那个栏位有没有存在那个表格里面？
如果没有，那就不行。那没有怎么办？那把它变出来比较好了。所以很多时候啊，我们其实在做资料里面的那个资料的分分合合啦，把比如三个栏位合并成一个栏位啊，或者是把一个栏位切割成好几个栏位的这些动作。那如果这些动作你都可以很熟练的，啪啪一下 OK， 那马上资料就可以统计分析了嘛。OK， 其实没有那么困难的。好，不过前提是你要先确定那个资料到底有没有存在。还有就是枢纽分析表，还有那个正规化问题哦，栏位名称一定要在上面哦，你不要像我们那个资料里面有多两栏那个说明，那个一定要砍掉嘛哈、哦。另外还有我上次好像跟各位讲那个什么跨栏之中不要用，因为跨栏之中对于枢纽分析表来说，它完全看不懂。我们看可以看得懂，人是可以看，比如说跨很多栏对不对哈，跨很多列 ，OK， 看得懂。但问题是，枢纽分析表它没办法去帮你，它没办法去解析这个跨栏的这个问题，或者跨列的问题都不要用。啊，如果这些细节你都有注意到了，我是觉得使用这些工具哈，应该也都还蛮顺利的哦。好，那今天的话，接下来我们，那刚好提到除了这些之外，还有一个重点就是那个教学论坛，有没有？那我刚看了一下哈，只要你有加进来了，理论上我会看到那个，但是有些同学加的时候，因为我不可能一直盯着看，所以如果你假设有加进来的话，理论上就是像这谢嘉佑，有没有？OK， 好，那我就把它打勾啊，你就可以加进来了。所以今天如果我上完课，影片就会丢到你的信箱了哈、哦。啊，这个是哪位？有在现场吗 ？OK， 好、啊。还有这个 email， 这个 OK， 好好好、啊。因为有些 email 信箱我不确定哦，所以我就没把它加进来。那所以假如说你刚加进来，你前面的没收，因为我。每一次寄的话呢，就是说上完课了哈，那寄当下会转信，所以如果你是刚加进来，当然第一次不会收到，可是第二次以后应该都会收得到了。那结构一定是这样啊，反正第几次上课嘛哈，然后上课内容是什么，有没有？所以很清楚嘛，我们上个礼拜就是讲了有八段影片，有没有？那这个完整的教学就在这里。好啊，你就可以按照你比较不熟悉的部分，但你也不用从头看啦，你全部播放其实也没什么意义。那你可以怎么样？就是跳到你可能比较觉得自己好像听不太懂，或者是说，可能细节比较多的地方，自己再稍微看一下吧。啊，像上个礼拜那个什么，那个录制剧集跟增加按钮，还有我们最后有加注解，有没有 ？OK 啊，这个部分呢，如果你假设哈比较。一下子没办法马上听懂，你自己再回头看嘛。因为我上课的风格是这样啊，如果讲过的东西尽量不会一直 repeat 讲太多重复的，不然的话其实也会浪费掉那个上课的时间啦。OK 哈、哦。另外还有一点就是 YouTube 其实我觉得还蛮方便，互动性其实也蛮好的，所以如果你有问题，你甚至可以在那个影片的下方哈、哦，那告诉我说你的问题是在。比如说几分几秒哦，你可能哪个地方听不太懂哦，然后你也可以怎么样，可以把问题提出来。那当然不一定只是提问题啦，你也可以提建议也没关系。你说老师，我这地方我觉得怎么样更好？这公式我觉得，老师你讲的好像有点啰嗦哦，我觉得好像怎么样写会更简单，也不错 ，OK， 可以互动啦，可以讨论。我觉得很多地方其实答案都是。讨论出来的啦 ，OK 哈，那也没有那么严肃，一定只能怎么做了 ，OK。好，那所以今天的话呢，接下来我们继续再来看哦。所以请各位把那个上个星期的这个练习啊，再把它打开一下。上个礼拜是写完之后哈，然后记得哦，因为我不确定你们电脑会不会有还原呢。如果还原哦，开发人员这个地方有没有？记得是其他命令。还记得哦，在这个可能要稍微记一下，因为这个功能太重要了，因为将来只要用到那个 VBA 都会用到，巨集跟 VBA 都会用到其他命令，然后制定功能区里面的那个开发人员，这个一定要打勾哈、哦，按确定，然后呢再来确定说我们上个礼拜录制的哦，巨集
有没有录制剧集完之后会有两个嘛齁，啊你可以编辑，哦编辑的话它会跳到 Visual Basic 这边，啊这个就上个礼拜我们最后做到的地方了齁，那将来慢慢可能就是要熟悉一下这个环境，这个就是我们写那个 VBA 的地方。那你说老师，那录制剧集为什么也跑来这里？对啊，其实我跟你讲，录制剧集其实也就是 Excel 帮你写出来的 VBA 程式啊，白话意思是这样子啊，只是它叫做剧集 ，OK 哈、哦、啊，其实它背后也就是 VBA 啦，就是所以你说，要把它拆开来看待嘛，其实倒也不太需要，反正两个都是 sub 嘛，它开头一定是 sub， 哦 ，and sub 啊，请各位先确定一下。你上个礼拜的这个部分有没有啊？如果你说老师，那我上个礼拜没存到档哦，怎么办？教过一个方法哦。如果没有啊，其实录制剧集会有模组，所以我假设我把这个模组给移掉的话，理论上打开你应该是没有任何东西。所以如果没有任何东西怎么办呢？没关系哦，我上礼拜有录完的程式，你贴过来就好了啦。那怎么贴啦哦？记得第一步哦。反正以后哈、哦，你要产生任何的程式哈、哦，第一个一定要模组，所以你打开那个开发人员确定一下 Visual Basic， 如果里面呢没有任何模组，你就按右键插入一个模组就对了。OK， 哦，那我就把我们上个礼拜的程式哈、哦、放在云端上面，我记得是在云端白板呢，有没有？第一个单元里面的第一个，那这里的话呢，就有上个礼拜写好的程式嘛。如果把它贴过来，我好像记得贴到云端白板的第几页，我看一下啊，在这里，有没有？就是第12页的地方，好、哦，在这个地方哦。所以我建议将来可能要慢慢习惯那个哈、哦，我会跟你们讲说到第几页，啊，你就以后卷动一下卷轴了，你就会找到我。讲的那个位置，那因为有两个按钮，所以会有两个 sub， 所以把这两个 sub 的程式码有没有选起来贴过去就好了，你就可以 work 喽。我试一下给各位看哈、哦，把这一段 Ctrl+C 有没有？然后你就是把它直接 Ctrl+V 贴到这个模组里面，这样子，就完成。那你说那老师要怎么执行？很简单嘛，游标放在这个清除里面的话，你按下上面的执行，这边就执行了。那游标放在串接，它就帮你执行串接，就这样而已。反正不管是剧集或者 VBA 哈，以后执行的方法都一样，架构也都一样。OK， 好，那请各位先试试看好了，好吧？画面呢，先还给各位一下。是我挡拆。